三国是中国历史上最具传奇色彩的时代，它在东汉的废墟上破土而出，上承400年大汉余威，下起数百载门阀乱世。这不仅是权力博弈的修罗场，更是人才爆发、志气交锋的黄金时代。公元189年，大将军何进被杀，宦官集团与外戚集团同归于尽，董卓入京掌控朝政，东汉中央权威彻底崩塌。随着关东联军讨董失败，天下随即陷入军阀混战的深渊。在这场残酷的淘汰赛中，各方势力各显神通。袁绍凭借4世3公的政治资本，占据冀、青、幽、并4州，成为北方霸主。孙策以区数千士卒横扫江东，奠定吴国基业。而起于微末的刘备辗转四方，以汉室宗亲之名聚拢人心。然而，真正改变天下格局的人是曹操。他通过挟天子以令诸侯取得政治高地，又推行屯田制恢复生产，解决军粮问题，同时大举招揽寒门才俊，逐渐建立起一套高效的政治与军事体系。公元200年，曹操在官渡之战中以少胜多击败袁绍，基本统一北方。公元208年，曹操挥师南下，意图一举荡平南方，重新统一天下。此时横亘在曹操面前的是两股力量：盘踞荆州的刘备与占据江东的孙权。刘备的前半生颠沛流离，虽以汉室宗亲自居，却长期寄人篱下。直到公元207年，他三顾茅庐，请出隐居隆中的诸葛亮，人生迎来决定性转折。孙权则是守城与进取兼备的雄主，他19岁继承父兄基业，内有张昭等文臣辅政，外有周瑜、程普等名将护卫，江东以立3世经营，根基深厚。面对曹操南下，孙刘两家被迫结盟。在周瑜、诸葛亮等人的谋划下，赤壁之战的一把大火，彻底粉碎了曹操统一全国的计划，也烧出了3分天下的雏形。赤壁之后，曹操继续巩固北方统治，他恢复农业，推行屯田，整顿吏治，大量吸纳寒门人才，同时逐步压制传统豪强势力。公元220年，曹操去世，妻子曹丕逼迫汉献帝禅位，建立魏国，延续400余年的汉朝正式灭亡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曹丕称帝后推行9品中正制，以门第品评人才，此举本为笼络士族，稳固新朝，却为日后上品无寒门，下品无士族的门阀政治埋下了祸根。刘备则在赤壁之后夺取荆州，又趁益州内乱进入四川。公元221年，刘备在成都称帝，国号汉，史称蜀汉。然而，刘备的人生巅峰也是悲剧的开始。关羽大意失荆州，被孙权所杀，张飞随后遇刺身亡。刘备愤怒之下发动夷陵之战，却遭陆逊火烧连营，大败而归，不久病逝白帝城。临终前，刘备将幼子刘禅托付给诸葛亮。此后，诸葛亮成为蜀汉真正的支柱。他整顿内政，发展农业，稳定南中，并多次北伐曹魏，希望完成兴复汉室的理想。然而蜀汉国力有限，始终难以突破魏国防线。公元234年，诸葛亮病逝5丈原，出师未捷身先死，成为后世无数人的遗憾。东吴方面，孙权依靠长江天险长期自保，他重用周瑜、鲁肃、吕蒙、陆逊等名将，开发山岳，经略夷州，成功维持江东政权。公元229年，孙权正式称帝，建立吴国。相比蜀汉的理想主义，东吴更像一个典型的江南氏族政权。它经济发达，商业繁荣，但内部淮泗集团与江东氏族的派系斗争极其严重。晚年的孙权猜忌多疑，二公之争更使朝廷元气大伤。三国争雄最终的赢家，既非曹操，也非刘备，更非孙权，而是在暗处蛰伏数十年的司马家族。司马懿用数十年隐忍，熬过曹操、曹丕、曹睿3代君主，最终等来了曹芳即位后的权力真空。公元249年，曹爽陪同皇帝出城祭祖，司马懿发动高平陵政变，一举控制洛阳，一灭曹爽集团，曹魏大权自此落入司马氏之手。此后，司马师、司马昭父子通过联姻与政治清洗，将皇权架空。公元263年为灭蜀，2年后，司马炎篡位称帝，国号晋。公元280年，西晋灭吴，天下再度一统。三国时代仅短短数十年，却在中国文化史上刻下了深刻印记，影响绵延至今。
它是中国古代战争艺术高度成熟的时代。官渡、赤壁、夷陵、街亭等经典战役中展现出的战略思想，被后世兵家反复研究。陈寿所著《三国志》以及后来的《三国演义》，更让三国智慧成为中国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它也是政治人才的黄金时代。曹操的雄才大略，刘备的百折不挠，孙权的知人善任，诸葛亮的鞠躬尽瘁，司马懿的隐忍深算，展现了不同类型的领袖气质。曹丕创立的九品中正制，标志着氏族政治正式登上历史舞台，深刻影响了此后400年的中国政治格局。它同样是思想与文化活跃的时代。建安文学的兴起，开启了文学自觉的新阶段，玄学开始萌芽，为魏晋思想解放奠定基础。佛教与道教也在乱世中进一步传播，对中国文化产生了深远影响。三国的历史是一首英雄的史诗，也是一曲乱世的悲歌。它留给后世的不只是传奇，还有关于权力、理想与命运的永恒思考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